格鲁不怕那个很香，怎么讲？很香，我们还是跟那湖南乌达斯啊。煮饭呢？啊，回家嘛，第一个啊，枸杞。但是哔哔哔哔，乌达斯，乌达斯，哔哔哔哔，乌达斯，乌达斯，哔哔哔哔，乌达斯，乌达斯，哔哔。哔哔，乌达斯，乌达斯，哔哔，哔哔，乌达斯，乌达斯，哔哔，哔哔，乌达斯。Udas pipi udasio, uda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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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udas pipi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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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udasi, udas pipi pipi udasi, udas pipi udasio.Udas pipi udasio, udas pipi udasio, udas pipi udasio, udas pipi udasio。吴大师比比，他姓吴的大师啊，他妈妈的啊不，他的老婆叫 BB 哎，啊，他姓吴叫大师啊，吴大师叫 BB 哎，吴大师 BB， 夫妻人家所谓的夫妻就是贤伉俪啊，就叫做吴大师 BB。这个跟那个生殖器官方面会比较有接触性的。真的吗？对，那为什么会把它直接写在那上面呢？吴大师是海绵体的意思。坏，为什么你会把那个东西写出来的？对，海绵体的啊 ，B B 是洞口。对，桃山出的，不好意思，扯远了。桃山出的隧道是不是？在我们迎接耶稣诞生的时候，有四个主题，分别是盼望、和好、喜乐、分享。但是我们在迎接耶稣基督的时候，其实背后还有两个很重要的价值，一个叫做谦卑。一个叫做关怀。二号八年中班演唱歌曲，那双看不见的手，不要放弃。指挥欧之恩，伴奏刘主平、詹李约翰、徐来佑、赖新尊。三号八年爱班，请准备。
是我求他最后约定，说你在离开我的时候，大师比比，大师比比，大师比比，大光亮门的水楼高的森林梯，给那哑巴的太阳。你是我的姐妹，你是我的 baby， 无言。在我们迎接耶稣诞生的时候，有四个主题，分别是盼望、和好、喜乐、分享。但是我们在迎接耶稣基督的时候，其实背后还有两个很重要的价值，一个叫做谦卑，一个叫做关怀。三号把你爱班演唱歌曲《我不要圣诞节》，指挥王玉红，伴奏余磊、叶喜、杨诗明。四号把你人班请准备。
瓜啦，一束瓜啦，一束瓦和煤燃了干尸木，一束路管子勾那大路安达，不计数那奴婢，一束瓜啦，一束瓜啦，一束碧流呼吸不那安达，一大瓦阿尼嘎阿皮和伯鲁。老黑本阿三怎么了么？Bayu temalung sekarang kucing. Bunga sayur suh. Bunga sayur suh. Kua supa un. Bunga sayur mu. Tukang jabing, tukang jabing, kang wenci, kang wenci.烧什么哟？乌都玛尼龟龟，罗嘎扎来，黑老罗耶。因为我们有没有剩下的文字单字的话，只剩下100多个字而已。100多个字。对，因为以前流落的部分有没有，有的都没有保存起来，然后一些祈祷有没有都已经过世了，所以一些有没有文字啊什么都没有保存，所以现在目前只剩下100多个而已。五大师比比一比五大师，五大师比一比。五度沙印图案，五大师比比，五大师比比比比五大师，比比五大师，五大师比比比比五大师，五大师比一比。在我们迎接耶稣诞生的时候，有四个主题。分别是盼望、和好、喜乐、分享，但是我们在迎接耶稣基督的时候，其实背后还有两个很重要的价值，一个叫做谦卑，一个叫做关怀。四号把你人班演唱歌曲《圣诞节爱赢了》，指挥张嘉云，伴奏吴庭轩、陈嘉豪、林瑞泽、刘哲林。国中三年级组一号九人信班，请准备。Thank you.
然后放学回家或放假在家，都有没有跟大人学母语？跟我跟他们学母语超无聊。没有啊。啊啊？没有。跟他们学很无聊。哦，你觉得学母语很无聊？嗯。妹妹，你再讲一次，你说学母语很无聊。超级无聊，听不懂。哦，听不懂哦。哦。哦，你个性很直哦。来。那个你会妹妹来，你会想把台湾族话学好吗？不想。为什么不想？人家都以为我是台湾族，我根本都不想当。哦，你不想当台湾族啊？哎，你呢？我还好了。人家都以为我是台湾族，我根本都不想当。哦，你不想当台湾族啊？哎，你呢？我还好了。妹妹，你在跟他们讲话的你啊？妹妹，你不喜欢讲台湾族话，为什么？无聊。无聊吗？都没有想学一。无聊。哦，弟弟，那你想不想学台湾族话？说不想，说不想，说不想。在我们迎接耶稣诞生的时候，有四个主题，分别是盼望、和好、喜乐、分享。但是我们在迎接耶稣基督的时候，其实背后还有两个很重要的价值，一个叫做谦卑，一个叫做关怀。国中三年级组一号九年性班演唱歌曲《生命的源头》，国度属于你，苏醒，坚强的爱，指挥与云桥。伴奏夏玉杰、林子恩，二号九年人班，请准备。
九年人班，演唱歌曲《安静》，It's Time for Taiwan。指挥林玉成，伴奏陈瑞博、潘志成、潘博彦。三号九年合班，请准备。这样爱你爱你爱你，随时都要一起。我喜欢爱你外套围绕，还有你的怀里，把我们衣服纽扣虎扣，那就不用分离。美好爱情，我就爱这样贴近，因为你。原住民那个煎熬会不会唱？他演个煎熬的。爱就开始煎熬，每一分，每一秒，我在烧，烧出会有多好，将思念不要唱。我相信我已经快要把你忘掉，跟寂寞再和好，拥抱。好了。你要突然拉。